要不是有监控，谁能相信这个小伙差点把自己害死？小伙跑了一天业务，本想着反正快下班了，不如趁着车里凉快，就在车里偷会儿懒。殊不知危险已经悄悄来临。本想着就这样舒舒服服地玩会手机，而为了保持车内凉爽，小伙并没有关闭车内空调。随着时间1分1秒的过去，小伙竟然不知不觉睡了过去。直到临近下班，同事见到小伙的车已经停放在公司门外，却迟迟不见小伙下车，于是同事开始拍打机盖，提醒小伙马上要开会了。可此时车内的小伙没有任何反应。这时的同事还以为小伙睡得太死，便开始拍打车窗，甚至掏出手机拨打小伙手机，但车里的小伙依旧没反应。意识到小伙可能在密闭的车里二氧化碳中毒，同事跑到附近找来一块砖头，开始用力砸窗，但直到砖头碎成2块，也没能将车窗砸开。而同事砸窗的动静引起了另外2名同事的注意，于是在了解情况之后，2人也加入到了救人的行动中。但由于汽车反锁，外人根本无法打开车门，甚至没能砸开车窗。这时，其中一名女同事想起了自己车里放着的破窗锤，而接下来，只见女同事用破窗锤轻轻一按，刚才还坚硬如铁的车窗瞬间破开，这才将小伙从鬼门关前拉了回来。别看这么一款小小的破窗锤，危机时刻还真能救人一命。特别是如果汽车不慎落水，那这款破窗锤将发挥巨大作用。使用时只需对准车窗轻轻一按，玻璃就会被瞬间击碎，从而给车内人员留出充足的逃生时间。而破窗锤的另一端还藏着一把锋利的小刀，可以轻而易举地快速将安全带割断。平时闲着不用时，还能将安全锤放在车前留挪车电话，真是非常用心的一款产品。真心建议各位车友都备一款这样的破窗锤。